兴能够参加这样的一个很有意义的活动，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跟胃酸逆流这2个疾病是相互存在的。那我最后有2点补充：睡眠呼吸中止症发生在跟胃酸逆流的病人，通常是跟他的体重有关系。也就是说，你如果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又有比较过重或肥胖，所以你会得到胃酸逆流机会就会增加。那第2个部分是我们现在所知道的胃酸逆流，大家比较众所皆知的是胃食道逆流。其实刚刚刘医师讲的另外一个所谓咽喉的胃酸逆流，它的比率可能更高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一直以为说只有灼心症、火烧心才是所谓的胃酸逆流，其实不是。当你的咽喉会觉得有异常感，常常慢性的咳嗽，容易呛到，一直觉得痰很多，觉得声音觉得不对，或者觉得呼吸觉得不顺，那这些都是所谓咽喉胃酸逆流的情形。那么这2种的胃酸逆流都跟我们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系。所以今天我们在谈到睡眠呼吸中止症，除了我们过去所知道的心血管、脑血管疾病的共病以外，胃酸逆流是我们今天以后我们所需要共同去注意的。谢谢。好，那稍后呢，我们倒数3、2、1之后呢，我们一起向正前方大家还喊一下"我爱梁国维"，好吗？准备好了吗？来，那我们3、2、1，我爱